啊，外面风的声音很大，然后呢，我看到那个天气预报上，显示，这边呢，我这边呢显示有风，而纽约那边没有显示，华盛顿特区那边也没显示，所以我就看一下是什么个状况。我看到天上有个飞碟，在旋转呢，飞碟在旋转呢，告诉我，后面他们会用风用风的办法把大洋上周围的那个云水汽这一类的，把它吹走，吹走了就能见度大了，能见度大了大家就看到了因为他知道我现在有点着急知道我有点着急，所以他来告诉我这个事，他来告诉我这个事，告诉我这个事，这个风本来早就开始了，看看我迟迟没临盘，它延续到现在本来原计划是，这个风大概傍晚5、6点就结束了看到我一直没，特别强调那个临盘所以又延长到现在我接到这个信息飞碟就走了走掉了走了好知道了知道了再见再见